好，欢迎我在芬兰的厨房。今天我告诉你如何做面包。在一个大的碗里，放400毫升白色的面，放12颗干酵母，放一点盐和一点蜂蜜，放600毫升水，然后用小鸡搅拌，放200毫升黑色的面和600毫升白色的面，继续搅拌，让面和水均匀，没有擀面。盖上擀布，放一小时。倒在事先放好红白纸的烤盘里，打开烤箱至200度，面团等半小时，上面撒一些擀面粉，然后放烤箱，差不多要一小时左右。用一个出气儿插到面包里，如果没有是面得出，说明面包烤好了。取出面包，放良好食用。非常好吃。